我听，放是啥都那是很好听，可是。是的。他也不抹粉儿，他也不化妆，就那么回眸一笑，我就心发慌。做梦都在把你想，越想越想。一天要是见不到你，我就心痒痒。一天要是见不到你，我就心痒痒。你那小模样啊，咋就那么浪？你那小脸蛋儿啊，咋就那么亮？你身上那味儿啊，咋就那么香？你跟七仙女儿啊，咋就那么像？你那小模样啊，咋就那么浪？你那小性格啊，咋就那么强？你那两条腿呀，咋就那么长？不知谁有福啊，娶你做新娘。他也不抹粉儿，他也不化妆。你这啥嘞？咋吃的？咋吃的？咋吃的？你们看嘛，哪吃的？俺就吃了。你这这猪肉的还这些？谁说的？什么这玩意啥油说的？都没有这炼猪油好说的。说的猪油什么含什么蛋白，说的吃了好。没有人哪有买的肥膘油炼的？你没谁练啥了啥了？那种自然油不吃了。自然油，自然的那个猪油吃的好吗？这洗啥？洗的菜，你看我才家铺弄好过的。你那烟南的见你都到那一块火再练了看。我要吃这个。我要贴贴，我才从我这11块砖走到我再贴了。你咋这个让人铺浪子你能找不清吗？上哪带那是？星期六了，星期天，那你不买点排骨给小孩做吃吗？哎，说怪会说的，还买点排骨做，你就买月钱呢？买排骨吃呢还20-30块钱呢，我舍得买它，你那不就买月？说都会说，俺做那锅传把火，看锅脸别灭了啊！没有谁，咱那咱不糊涂了都。还有火不？没有点这些烟。那油卤咕噜子叫油卤咕噜子，弄点烧。做吗？会做吗？做了就管。这回咱弄的有褶子，包的大包子吃，别人拿着吃，给几个孩子拿着吃，光就说出来了，弄排骨。哎呀，我不吃。哎，烟给啥？你别管了，我不吃。一要干了啥活你别管了，比谁跑的都快。你不吃咱你不吃，不吃谁巴结你吃？你8辈子你不吃咱，就这样的活。要是做好吃了，做了逮着位置管，一见不对位置就跑。哎，娘嘞，这小超的电话这，你也说这一点脑子也没有，那弄的就要手机从哪就搬哪了，这就一样了。我的天爷呢，还写的大宝贝呢，还大宝贝，还弄几个这样的宝贝？我听谁？你那啥去了？啊？你耍哪去了你那跟你娘一样的货嘞！现在浪不给我浪满天等等，跟你娘一样耍带上去呢。我是恁老婆婆，我是恁妈。啊，俺妈。哎呦，我说兔子，你别给我养，我不是说你的啊妈，我真是的。对不起，我不是说你的啊妈。还不是说我的呢？那说都说出去我了，反正不能摁个住嘞，还不是说我的呢？还不是说我稍微说的那啥，还不是说我的，叫你男人来说一下来打电话，别气我了。